自从学会这道清蒸鱼，我在家里的地位明显提高了。首先用我精彩绝伦的左手刀工切一些漂亮的葱丝，希望在有生之年，奥运会有切葱丝这个项目，我想拿一块金牌。葱丝和辣椒丝切好后，用水泡一下会卷得更加漂亮。鲈鱼沿着脊骨两边各划一刀，做出漂亮的造型。锅内水开蒸5分钟，放上葱丝，淋热油，姜葱洋葱煸出香味。水和蒸鱼豉油的比例是 1.5:1， 加一点点白糖，烧开淋在鱼上即可。能给个小心心吗？我想在老婆面前威风一下。拍了3年马屁，川菜大师终于教我制作水煮鱼的秘诀了。黑鱼切片，鱼骨头剁块，鱼片用盐和自来水清洗一遍，让鱼肉更加嫩白。放盐、味精、胡椒粉，用张三丰搅水缸的手法搅拌至粘手，再放入鸡蛋清搅拌均匀，让鱼肉更加嫩滑。放入地瓜粉搅拌均匀，裹住鱼肉，最后放点油搅拌均匀。油热，放入姜葱蒜、干辣椒、花椒炒出香味。2勺郫县豆瓣酱，火锅底料炒出红油，倒入鱼头鱼骨翻炒均匀，加水烧开，放入盐、白糖、味精、黄瓜、豆芽，烧开先捞出装盆，汤里放入鱼片烫熟，倒进盆中，放上干辣椒、花椒、蒜末，热油激出香味。能给我个小红心吗？这盆水煮鱼给你端走。跟温州话一样独特的温州鱼丸怎么做？今天分享这个价值连城的配方。准备一条新鲜的鲶鱼，趁其不备，用我所向披靡的左手刀工将它去头、去骨、去皮，把鱼肉切成细细的条状。1斤鱼肉放入少许葱姜末，盐14克，糖14克，把鱼肉抓至粘手。半个鸡蛋清，抓至上劲有弹性。140克红薯淀粉，用抓和搓的手法，让淀粉完全融入鱼肉里，再拎起来重重的摔下，让肉质更加紧实富有弹性。1锅水放入姜、盐，烧开转小火，把鱼丸摘成表面有珊瑚礁的条形状，放入锅中。空碗中放入温州米醋、盐、胡椒粉、葱花，待鱼丸煮至浮起，捞出装进碗里，倒进煮鱼丸的汤。1碗宣布封顶的温州鱼丸汤就做好了。